今天想和你讲一个关于北平秋天的故事。中秋前后是北平最美丽的时候，天气正好，不冷不热，昼夜的长短也划分得平均，没有冬季从蒙古吹来的黄风，也没有伏天里携着冰雹的暴雨。天是那么高，那么蓝，那么亮，好像是含着笑告诉北平的人们，在这些天里，大自然是不会给你们什么威胁与损害的。西山北山的蓝色都加深了一些，每天傍晚还披上各色的霞帔。在太平年月，街上的高摊与地摊和果店里都陈列出只有北平人才能一一叫出名字来的水果，各种各样的葡萄，各种各样的梨，各种各样的苹果，已经叫人够看够闻够吃的了，偏偏又加上那些又好看好闻好吃的北平特有的葫芦形的大枣，清香甜脆的小白梨，像花红那样大的白海棠，还有只供闻香的海棠五花，与通体有金星的香槟子，再配上为拜月用的贴着金纸条的枕形西瓜，与黄的红的鸡冠花，可就使人顾不得只去享口福，而是已经辨不清哪一种香味更好闻，哪一种颜色更好看，微微的有些醉意了。那些水果无论是在店里或摊子上，又都摆列得那么好看，果皮上的白霜一点也没蹭掉，而都被摆成放着香气的立体的图案画，使人感到那些果贩都是些艺术家，他们会使美的东西更美一些，况且他们还会唱呢。他们精心地把摊子摆好，而后用清脆的嗓音唱出有腔调的古赞。哎，毛钱儿来耶，您就挑一堆我的小白梨儿，皮儿又嫩，水又甜，没有一个虫眼儿，我的小嫩白梨儿耶。歌声在香气中颤动，给苹果葡萄的静谧配上音乐，使人们的脚步放慢，听着看着嗅着北平之秋的美丽。同时凉香的肥大的栗子裹着细沙与糖蜜在路旁沙拉沙拉地炒着，连锅下的柴烟也是香的，大酒缸门外雪白的葱白正拌炒着肥嫩的羊肉，一碗酒四两肉，有两三毛钱就可以混个醉饱。高粱红的河蟹用席漏装着沿街叫卖，而会享受的人们会到正阳楼去用小小的木锤轻轻敲裂那毛茸茸的蟹脚。同时在街上的香艳的果摊中间，还有多少个兔爷摊子，一层层的白起粉面彩身，身后插着旗伞的兔爷有大有小，都一样的漂亮工戏，有的骑着老虎，有的坐着莲花，有的肩着剃头挑，有的背着鲜红的小木柜，这雕塑的小品给千千万万的儿童心中种下美的种子。同时那文化过熟的北平人从一入八月就准备给亲友们送节礼了，街上的铺店用各式的酒瓶，各种馅子的月饼，把自己打扮得像鲜艳的新娘子。
就是那不卖礼品的铺户也要凑个热闹，挂起秋节大锦架的绸条，迎接北平之秋。一个五彩斑斓的秋，带我们走进一座丰富多彩的城。北京的秋天是人间的天堂，收获的满足感让生活变得更加充盈。当一切都尘埃落定，那些甜蜜和力量都会开花结果。每一个夜晚，在月光书房，想把我读给你听。明天见。